头啊，头捡钱坐火车。哎来看看这里，快照起来，姑姑不好看。快好了，那你转过来一点，阿姨没办法，出来一点。剪头发不会痛。剪头发不会痛。对。那你出来一点啊。好。要照，要照，阿姨要看镜子。好，乖呀、啊。我也看镜子。啊，不会痛对不对？不会痛对不对？哇，好可爱呀、哦！快好了，快好了，快好了，啊、快好了，好可爱呀、哦！哇，这样就不会热热的啊！这样就不会热热的、啊。用那个打薄的剪刀，打薄一点好，对，薄一点，把它打薄嘿。好。可爱呀，我剪子。快好了，快好了，快好了。快好呀，快好呀。哎，妞妞可以坐火车了。哎，妞妞可以坐火车了。哎，好。妞妞可以坐两次的火车，妞妞有两个，妞妞有两个钱，对不对？妞妞有几个钱？数看看，一二，妞妞的手有钱钱，对不对？哎，快好了，快好了，快好了，嗯，好漂亮。在唱歌啊，妞妞在唱歌哦。你要唱什么？唱剪头发的歌。好了，那个前面那个参差不齐的那个。剪头发都不会痛，对不对？会不会痛？会啊。哦，不会痛哇！我不会痛哎，都不要，我不会痛哦。不会痛啊！不可以哭哭啊！你不要动就不会痛了。也不会要哭哭呀。啊，不会痛就不要哭啊。我还要哭哭。哭哭，羞羞脸呢？长大了还哭哭？羞羞脸。可以呀。哎，不可以哭。哎呀，尿尿鼻屎跑出来呀！哈哈这边是你它齐，它比较齐了一点，不要让它齐。好了啦，不要哭就好了。不要哭就好了。这样好不好？好不好？阿妞啊，阿妞这样好不好？好漂亮，好可爱，好漂亮哦！谢谢阿姨，你说谢谢阿姨，谢谢阿姨，好，我把面子给你哈。